南丫岛海难，38人葬身大海，全港今日向佢哋作最后嘅致意。咁中午12点，政府总部等多处地方都有仪式，为死者默哀3分钟。咁有市民就勉励伤者同死者家属要勇敢活下去。先睇下默哀嘅情况。默哀仪式现在开始。都喺度祝愿啦，即系所有死伤者嘅家属啦，都真系能够勇敢去面对，坚强振作，加油！我会喺祷告里面去纪念你哋每一个已经去世嘅家人咧，都希望仲而家喺度生活紧嘅亲人继续佢努力咁样生活，同埋都希望佢有好嘅将来。咁我哋将佢嘅以往嘅音容留在腦裏面思念就好了。我很沉重，希望他放下心情咯，即是過了去算數。我們一定會很傷心，很難過，甚至可能睡都睡不到。但是即是我想就算他們在上面望到我們，我們都不希望我們傷心得太久。但最緊要唔好匿埋，唔好將嗰啲嘢係擺喺心裏邊，唔敢講，唔肯講，唔願講。咁因為你講咗出嚟，或者同人分享、同人講咗之後，你可能會個痛苦會減輕啲。願意你可以喺呢個痛苦嘅當中，都更加嘅嚟到去將你嘅愛嚟到愛你嘅周圍嘅人。如果只要心入邊諗緊佢哋會去一個更加好嘅地方。去一個落境的時候，其實我想大家都現在不需要這麼難過了。
死难者家属今日到海难现场海祭，要寄对亲人的哀思。郑思思报道。一缕青烟，一束鲜花，代表着亲友对死难者的哀思。过百个遇难者家属在港灯安排之下到海难现场致祭。港灯建习工程师梁家杰的家属朝头早亦都坐船大祭。希望他早日回航。港九小轮的代表包括董事总经理伍兆源亦都来到表达心意。行内的商会亦都举行超度仪式，放了一只纸船落海。船家说水上人的习俗，遇到海难都会接一只纸船给死难者，希望他们可以好好上路。有线电视记者郑思思报道。有市民就去到各区的吊唁处留言向死者致意。张文豪报道。出席完默哀仪式，行政长官梁振英就去到礼顿山社区会堂，用另一种形式悼念遇难者。他在吊唁册上写上沉痛哀悼撞船事故中的所有遇难者。同行的政务司司长林郑月娥就写上沉痛哀悼主怀安息。除了这度，十八区一年三日都设置吊唁处，不少市民都来向死难者留下最后的说话。又鼓励死者的家属要坚强，接受这个现实，同埋好好咁生活下去咯。咁呢几日，呢单新闻，即系如果我唔嚟吊唁一下，我心唔舒服，觉得好悲痛，好咗唔好唔开心。人为又好，天意又好啦，走啊走咗去咯，自己即系保重身体咯。嚟表达心意嘅有退咗休嘅港灯员工。我收到啲同事嘅电话，话只船一沉咗，我都即刻已经 call 我啲同事 ，call 我朋友，睇下佢知唔知道呢个情形啦，睇下咩事咯。仲有小朋友。有話俾佢聽點解會有撞船意外咯？點解會有咁多人受傷咯？都有解釋。若果再有依啲搭船嘅事件，我諗係小朋友更加一定要著救生衣。希望大家都知道香港有互助互愛咁樣啫，啊！即係知道呢件事之後，我哋大家都希望珍惜眼前人。多名嘅司局長同醫管局管理層都有喺吊唁冊留言致哀。有线电视记者张文豪报道。如果市民都想向死难者表达心意，十八区设喺社区会堂嘅吊唁处今晚开到九点已经结束，咁听日同后日就会由朝早九点开到夜晚嘅九点。在海难中失去多个员工的港灯董事总经理曹启森，他就表示感谢各界在今次的事件中的支持。他又话希望逝者安息，生者坚强。香港是不是一个漫步古城的地方呢？我觉得香港里面有很多人间的温暖啊，逝者安息，生者坚强。我想加多两句，因为我们公司的继续努力创新奇迹。港灯在圣约翰座堂举行追思会，为死难者祈祷。参加悼念的有港灯员工，亦都有普通市民，约五百人在牧师和神职人员的带领下默祷同唱诗歌。金紫荆广场在朝早下半旗致哀。国旗和特区区旗升到旗杆顶之后，再慢慢落到去旗杆大约三分之二的位置，以示对死难者哀悼。而在政府总部，朝早亦都下半旗致哀。